来多久了？马摘星历尽千辛万苦救了你，却让你住在如此简陋之处，到底是为了报复你，还是想避嫌啊？如今我和他仅止于结盟关系，并无其他。更何况，他现在是川王妃，而我只是个战奴。这里挺好的，适合我。从前奴营重获新生之后，如今是想着为苍生终止痛苦，让勋王上位了吧？我早就说过，你不适合夜煞之手。你骨子里有太多良善。我安排夜煞等人成为陛下祭祀祈福的祭品，届时你只需与我联手，便可救出他们3人。计划详情都在书信里，看看。他们3人暂时无性命之忧。你说过，你唯有2件事放心不下，一件是4殿下，另一件就是莫萧他们。先救出他们3人，你就少了顾虑，到时便更有把握救出4殿下。瑶姬，谢了。我现在什么都不是，为什么还要这么对我？我跟你虽然有生死同命的誓言，但到底是什么让你对我不离不弃？还记得吗？你曾经跟我说过，我不是一个人。不管你当不当真，生死同命的誓言，我是当真的。记住，你不是一个人，你有我。从那时起，我瑶姬便认定，你是我这世上唯一的。亲人，亲人之间本就该不离不弃，不是吗？还是我太一厢情愿了？我们一起长大，同生死，共患难。我一个眼神，你便能懂。你我早就超越了亲人。多想往你怀里奔去，感谢你放任我逆袭，到流到开始。谢谢你为我做的一切。伤害都不存在，就算只是亲人，今后也必会还恩。坚定牵着你的手，就这样一直走。我愿意等待，等待你明白，永恒其实就藏在我们相信